雷麦快，我是雷鸣，今天要来拍的是开服教学。好，第一开服教学，你要先连到家里 WiFi， 也就是路由器的网络。好，先按设定，开之后打开 WiFi， 之后连线完之后，你就去网络上，等一下哦，就去网络上，你就去网络上的网址这边打192.168.0.1，或者是你也可以打192.168.1.1，然后好了之后进去，你一定要连到网络才能进到，一定要连到家里 WiFi 分享器的网络才能进到这种页面。之后一般用户名跟名称密码都是 ADMIN， 都一样啊。我有办，所以就可以有另外进去。OK， 好，现在我看一下，好了，进去之后你会先，如果你是用这个品牌的 DLINK 的话，你就照我的方式，你先到进阶页面，因为这个很好设定。到进阶页面之后，这边有快速设定模式什么的，网络连接、无线网络连接、区域网络设定、时间和日期、家长控制规格退出之后，你这边会有4个，还有安装、进阶设定、维护状态，你就点进阶设定，等它还在跑，等它一下，好了，之后它就会到这个页面，你到进阶设定，它就到这个页面，之后你这边看到很多这种一行一行，之后你就点名称，这里就点打开，之后名称你可以随便打，那我名称我就打 PP， 之后 IP 位置你就打 IP 位置，你不能随便乱打，你要先去设定，你查你的 IP 位置，因为你现在连到的是 WiFi 分享器的网路。等它一下，现在连到的是 WiFi 分享器的网路，之后你点它一下，它这边会有一个 IP 位置，这个 IP 位置是192.168.0.102。好，我们再回到刚才的那个页面。等一下，当的哦，我听我使唤啦。到这个页面，一样再回到刚才那个页面 ，IP 位置打192.168.0.102，就打刚才你的输入的那 IP 位置，这两个就不用动它。之后外部通讯种你就打19132，之后你再点一下隔壁这个，它另外3个就会再跑出来。之后这边的话，等一下，这里不是就有一个通讯协定类型，你就用 UDP， 就这样。OK， 之后这边设定好之后，因为现在设定好这个，就算已经是开服完成了之后，等一下，之后别人就可以进到你的伺服了。只要连到一样的网络，或是你给他 IP， 就可以进入你的伺服。之后你的现在我做的这个开服是那个小型的，就是伺服器只能容纳5个人。之后如果你要大型的话，你要去下载一个应用程式，它的名字叫做 POCKETMINE。之
之后你要去回商店下载的就是这个，之后 MP， 之后好点进去，这边不是有一个，它到这个页面，等它，然后你就点最下面这个，它会跑，开始在跑了，好，等它跑了之后，这是设定页面，这个就是你的端口，伺服器端口，你尽量不要调它啦，你尽量不要改它，你就照它原本，这是伺服器名称。然后这个我就不太确定什么，这是伺服器的欢迎词。然后这两个我也不确定是什么。然后这是创造，这是生存，这是冒险，这是观众。然后这是打开 PVP， 关起 PVP， 这是生存可以飞，生存不能飞。然后这是简单模式，之后有困难、和平什么的一大堆。之后这个是你伺服器你要调的人数，最多上限多少？我调10个就好，不然伺服器很大。然后这是白名单16个人，之后你要开白名单就点这个，之后点 EDIT， 之后你按加的话，之后打上你那个名字就可以了。之后这个打开，下面就有设定，这是伺服器的种子码。之后这是伺服器的那个算是应该是，等一下我大家看，这是地图啦，算是平地啦什么的 ，FLAT。OK， 好之后这是挑起 map， 你就打这样 ，OK， 之后打这样开服，之后退出，之后你还需要一个应用程式。你还需要下载一个应用程式，它的名字是，因为你这样，这个 IPTOOLS，点进去，等它跑一下，这是要搬，之后，等一下 ，OK， 啊，当掉了。反正点这个之后，你要连上之后就可以插你的 IP， 之后把你的 IP 给别人就可以了。之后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按喜欢或是下方的订阅。拜拜。